好，为大家介绍一下，我们现在人在亚太创意技术学院的宠物休闲系。那今天为大家介绍一下，我们这只代认养代替购买的米克斯，它叫普尼。普尼，普尼，ありがとうございました。私は皆さんを用上ですか？那あなたの皆さんの有用ですか？ 那后，都安尼，你还没先改一下？他也没有讲到普尼。好，每次那一句对的，哦，教我之前，我们要先他要求他的什么东西，知道吗？专注力，什么叫专注力？专注力的用意在哪里？专注力的好处在哪里？专注力的技巧在哪里？今天大公开，哎，普尼来。 刚你带一只小幼幼回到家里面的时候，其实这只小幼幼它根本就不了解你在讲什么东西，因为它根本就不了解语言这种东西是什么东西。所以，我们跟它相处的第一眼跟第一个方式就是吃，有吃，它的心就是你的，懂吗？不然，不然。 等他懂得吃了之后呢，那我们就算是教狗的成功的第一步了。以上是我们的创意技术学院的训犬介绍。